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笑眯眯甲咪咪啊笑。笑眯眯是笑眯眯，咪咪啊笑是微笑浅笑。这两个笑，内心的状态甲面部的表情拢小可无同。笑眯眯通常是内心感觉幸福，笑的时阵会看到喙齿，目睭眯做一条线，喙笑目笑。像讲花市的主播总是笑眯眯，互人看到心花开。阿公甲阮讲，愈笑运气愈好，规工笑眯眯的人，福气甲富贵自然就会对你来。笑眯眯嘛会当讲笑稳稳。有一首台语歌谣《爸母丹》，一开始的歌词就唱讲：爸母丹笑稳稳，窈窕含泪丹青君。若咪咪啊笑咧，是内心满意，感觉骄傲，喙角翘起来，目睭是闭开的哦。通常袂看到喙齿。咪咪啊笑，嘛会当讲稳稳啊笑。迄个查某囡仔看到人拢咪咪啊笑，稳稳啊笑，真好笑神，真有人缘。听到人学老因后生，乖巧友好捌代志，妈妈咪咪啊笑讲，无啦，是你唔甘嫌啦。也毋过有一种人笑面好，笑里藏刀，表面笑眯眯，定定都咪咪啊笑，但是腔大粗残，心肝浓毒。这种卡笑，互人屁笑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笑眯眯，咪咪啊笑，实在真趣味。